要通知你说，哪地方会塞车等等，这次会做的比以前更好，而且因为我们这次把所有的资讯都做一个整合，在以前就是会在高速公路局做他的，在公路总做他的，那中华电信做他的研究，这次我们已经是让有主持两个会议，已经把它做一个整合了。大家可以拭目以待，我们希望会并案做嘛，就是等于并案，就是秋节夜间收费跟我们这个 APP 提供即时路况，那是一个方案哈。到时候公布的是会整体公布，就是整个你的总体公布，包括我们新的创新作为，包括你所关心的这个夜间的部分这样。市长，您的意思是说到时候秋节如果说民众要上国道，等于是说有更多人的方式可以查到现在路况，对，包括现包括我们一些像活动式的这个资讯可变标志 CMS 嘛，就是在那个尤其针对国五的部分呢、啊、从各个交流道到比如说台九是在宜兰端嘛、啊、沿线都会包括一些固定式跟移动式的，我们这次都会出动，我们像然后最重要是说这次我们把台九线跟台二线的替代道路的整体规划放在里面，也就是说在某些时候的时候可能会告知这个驾驶者、哦、他可能是走比如说台九线或台二线，我们会大做这次会有点分流，在这个空间上做分流的这个动作，会在这方面会做得更积极。